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让我们一起带着喜乐的心来敬拜神，我们一起站起来来敬拜我们的神。不知道我们一天中翻念几次，歌词里面写道：每天从日出到日落，我心坚定如你。盼望我们每个人都喜乐，因为主的喜乐是我们的力量。you
在我们生命里面追求的又是什么？你们的内心有平安吗？盼望我们生命中有满有神的喜乐，盼望我们能带着渴慕的心来到神的面前，让我们进入神的同在里面。Thank you.
神的脚前，领受丰盛的人生。